李老师特别告诉我们，李炳南老居士，我们学讲经的人，那时候一班同学呢，20多个人学讲经啊，对于感应这桩事情特别明显。尤其在答问，别人提了个问题，问题你也没准备，也不知道怎么答，突然你就能够解答，而且答得很圆满，根本你就没有想过这些问题，这佛菩萨冥冥当中加持你，读诵的时候有，礼拜的时候有，上台讲经答问的时候就更明显。你能感触到所以业障消了跟诸佛菩萨实在讲，跟变法界虚空界都通了。为什么通呢？一体嘛。还原观上讲嘛，自性清净圆明体，从一体起二用啊，二用里面无论是一是正，都是三种周边，它怎么不通呢？没有障碍啊。空间为次是障碍，是真有。这种障碍从哪里来的？从分别执着来的。只要分别执着放下了，这障碍就没有了。科学家确实发现这个问题，想不出方法去突破。你看佛法至少是在2500年以前就知道这个问题，而且把这个问题解决了那就是空间维持怎么来的从分别执着来的，用什么方法把这个分别执着突破，那就是定功。定一定是放下万缘，让心先静下来。静久了呢，自然就入定了。随着你定功的前身，这个突破空间维持的范围就广大了，定功愈深，破的范围越大。突破范围，那你就是清清楚楚啊，明明了了。这不是想象，这不是神话，这是事实真相。所以古印度他们的宗教学术都重视修定佛经上讲的四禅八定那不是释迦牟尼佛的四禅八定是古印度婆罗门他们所修的婆罗门教的历史，他们的长老告诉我，至少是10000多年。世界上现在这大家公认承认它8500年，
啊，就是8500年也比佛教早5000年了。啊，那么释迦牟尼佛修不修呢？肯定修得很好。啊，那是个好学的人。19岁出去参学。啊，学了12年，我们相信他的4禅8定的功夫达到顶峰了。啊，你能够修成4禅8定，这个6道里面的情形啊，你完全明白了。为什么？你看到了，你接触到了，没障碍了。啊，往上去28层天。你能看到啊，往下去阿鼻地狱、无间地狱，你都看见了啊。所以他不是用数学来推得的结论，不是的啊，他是用限量境界啊，就像我们现在亲眼所见的，亲耳所听的啊，它不是比量啊，里面没有错误啊。